新闻首先要来关心假日活动的消息。九德市教育基金会为了筹募教育基金，今仔日伫嘉义市立棒球场举办一年一度的爱心捐油会，现场包括有近百大单位吸引民众前来参观选拔。九德市教育基金会感谢各界诚心前来捧场，为了照顾九德市尽心力，也希望大家会当继续关怀弱势，帮九德市基金会继续走落去。六德里爱心园游会廿七号上午伫家市棒球场盛大举行，现场有近百个摊贩，请真侪民众前来采买。六德里教育基金会表示，六德里永固家园也将伫年底正式开幕，而每一年六德里募款园游会，拢受到真侪社会大众的帮忙，也因为有社会大众，六德里才会使一直继续行落去。你伫开幕典礼上，包括家市长阿明辉、家县长汪章良、家市议员蔡文孝、报台委邓贵宾，拢亲自到场，感谢社会各界对六德里的照顾甲关心。若竹儿为了是照顾智能障碍的孩子，这些孩子其实慢慢成长，只要我们能够顺势的导引他，甚至呢还给予他一些扶持，他们也可以做得很好。像现在他们已经有一个产业，包括他们的他们各个产业在扶持之下，甚至我们特奥会还跟若竹儿基金会，我们还办了一个运动的一个活动，让这样的一个活动让他们激发更大的能量，让他们更能够自立自强，更重要让家长能够安心，那也为社会带来一股稳定的力量，所以大家这一股暖流就是社会稳定的力量，所以我们非常感谢赖董事长的用心。若竹儿每年都在嘉义市办研究会，那若竹儿是一个收容这个智能障碍的18岁到45岁，那我们所有的身心障碍者，那今嘛目前为止，当然除了日间的托育照顾以外，还有这相关的记忆训练。那因大概几当前有做一个足大的发愿，就是希望会当做一个全日行，就是24点钟来照顾这些智能障碍的人。那终于这样的美梦成真，在咱年底就要剪彩在明年的3月就可以开始正式营运所以我想这是一群非常有爱的人大家结合一群社会的资源，共同为身心障碍者那能够有一个可以容身的地方。六德里教育基金会表示，每年园游会收入总是会使让六德里度过上艰苦的岁月，也希望社会大众会使将爱心化为行动，继续鼓励六德里，让因创造家己丰富的生命梦想。新闻台民间采访报道。